今天我兄弟过来，我还没有去给他做美食呢，因为从湖南内陆过来，最想吃的是海鲜，所以我们去菜市场去买几个好菜。小美呢，她也跟我念叨了好久，老乡，我想吃你做的海鲜呢，我想吃你做的螃蟹呢，今天实现你，今天可以满足的。今天她特别开心，今天穿了新衣服。哎，我想问你个问题啊，你觉得跟我沟通累不累？因为我好像不是很会说话，表达能力也不好，哎，咋整呢？老肖特别想做一个螃蟹炒的食，炒年糕特别好吃，然后再做一个鱼头，剁椒鱼头也是他的拿手菜。好久没做了。多少一螃蟹？多少一斤？我爸喜欢吃鱼肚，他特意来买点。买点花卷。你晚上全部做海鲜了？买点小米椒。买好了，买了这么多。哇塞，这么多！回去吧。你们两个男人在做饭呀？今天。对呀，你看这个客人呢、啊，客人来到我家就做饭的。湖南的男人呢、啊，就其他的不说，有一点好，都会干家务，都会做饭。哎，是真的，我认识的几个好像都是这样的。今天我做一个地道的湖南剁椒鱼头。哇。再做一个蟹炒年糕，还有一个特色菜啊。鱼肚，鱼肚，对，还有羊肉，酒吧最喜欢吃的羊肉。今天又有两杯、对，反正有六个菜，我应该准备了。期待，期待，期待，期待吧啊！嗯，炒湖南剁椒鱼头的第一步啊，不是先蒸鱼，是先炒酱料，很重要的。跟你讲，小淼，嗯，你身边如果有闺蜜、有朋友没有找对象的话，就找一个湖南男的。江湖俗称哈，江湖有一句谚语啊，要嫁就嫁湖南男，要娶就娶江西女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湖南男人优秀啊。那江西女的特点是什么？江西女的漂亮、贤惠、温柔、善良、可爱、顾家、持家，反正都是优点，没有一点缺点，就是完美。剁椒，再加一点剁椒炒一炒，然后呢，再加一点生抽。再加一点蚝油，可以了，就这么多量，香得很哇！这个不要太香，酱料太绝了。那样这样炒出来的酱料呢，它拌饭吃，拌面条吃都很绝。下饭是吧？对，绝对。我第一个菜出炉喽，色香味俱全的蟹炒年糕。水开了，我们现在开始蒸鱼头了。先把鱼头放进去，接下来我们把这个炒好的辣椒酱一点点的铺上去，这样蒸出来的美鱼头啊，又美味又香辣，哇，不要流口水哦，朋友们，一看就非常好吃。这个碗稍微小了一点点啊。现在等待15分钟，12分钟就好了，应该。继续炒菜。好喽，老夏的第二个招牌菜鱼肚出锅了，我看一下。哇，好吃，好吃，太好吃了！今天炒辣的。主要是湖南的兄弟来了，必须要招待到位啊，辣椒要过味，这味道哦。青菜一个，小美下奶乌鸡汤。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鱼，哇，我尝一点点看啊，哇，绝，好吃。我的天哪，今天这个菜太硬了，太硬了！吃饭喽，吃饭喽，吃饭喽！啊，撒出来了，最后还是撒出来了。还有一个硬菜，我看看。还有一个硬菜，哇，羊肉。我知道你喜欢吃，可以买的。看一下今天老师做的菜哈，乌鸡汤、蔬菜、剁椒鱼头、羊肉、蟹炒年糕。辣炒花甲，鱼泡，不是鱼肚。哎，今天晚上这个酒刹不住车，估计。这么多，那你坐那里去吧。
今天好好的陪酒吧喝一下，来动筷先尝一下，尝尝尝。今天我们吃点花甲，这个花甲它有没有肉味？嗯，我们要吃，宝贝要吃了，我们还在喂奶呢。硬菜全部是硬菜，好吃。这羊肉也好吃，你看，嗯，脱骨，完全脱骨的。这羊肉是好吃，这个年糕好吃，又软又糯。嗯，这个味道真的是全部落进去了。这个要加一点这个汤汁。你会吃啊？真的是绝了，真的好吃这个。嗯，刚来浙江，蟹要吃一个的嘞。好的，谢谢。嗯，这碗汤是你的，你把汤喝掉。先吃热的再吃吗？今天不减肥，今天不减肥。今天不减肥，有好吃的那就不减肥了。说实在的，这么好吃的饭放在这里，减不了。小美吃好了，老妈可以吃了，你先吃嘛，这个几下就吃完了。你把上面的先吃了嘛？每天他们肯定吃不饱了，吃我烧的。怎么会吃不饱呢？不同的味道呀。嗯，对。江西菜跟湖南菜不一样。今天晚上是打算辣椒都不剩了，剩下一点的辣椒拌面条吃了。又吃掉。光，全部吃光了。这个太好吃了。哎，这个真的好吃。啊，这个真的好吃。嗯。哇，太绝了。嗯，这个适合熬外吃吃，你经常吃要胖的。对，阿姨做的饭适合经常吃。嗯，菜吃的差不多了，面也吃的差不多了，搞一点的差不多了，你们酒再喝一点吧，慢慢喝。搞一点的这个汤啊，我要去带宝宝去了。都是吃货，吃完了，全部吃完了。这么多，好了，我们在那里吃，宝宝在这里吃，宝宝的最好吃，最有营养了。宝宝也吃饱了，宝宝也吃饱了啊。宝宝也不吃了。嗯，看着宝宝，我心就一下安静下来了，真的。朋友们，我们这期视频再见了，记得晚上来看小美唱歌哦。你就打算一晚上这样抱着他？抱他一晚上倒是没事，但是不能让他养成习惯，还是得放他到床上去。对啊，你可以把他放下了呀。刚刚洗完澡他哭得很伤心，但是有没有发现，就是他不想喝哭得很吵很凶的时候，嗯，我一跟他讲话他马上就不哭了，知道吗？就是因为你怀孕的时候，那时候我做直播，你经常在我旁边看着我直播，他其实在肚子里面也听到了，听到我的声音。嗯，所以他最大的胎教第一个是你了，第二个就是我了，就是一直听到我的声音，所以他现在只要我跟他讲话他就会，你看就马上会安静下来。我就想到这里我就觉得很幸福呢，很幸福呢。他刚洗完澡，你看一下这皮肤嫩嫩的，粉嫩粉嫩，我这样可以看他看一天，真的。宝贝，我们去睡觉了啊，去床上睡吧。真的，他头发跟你是一模一样。那我的崽呀，这是我的崽呀。这里也是翘起来的，你的也是翘起来，不知道长大会不会变。走吧，我们睡觉去吧。那我们要睡觉了啊，你要听话，我们到床上睡。你有这么厉害，一下子就能放得下？放不下，他最近我，他知道爸爸还要做视频，他知道爸爸还有工作呢啊！你看是不是？他还面带微笑。嗯，爸爸在啊，爸爸在，嗯，爸爸在，哟，失败了。
这一次可能失败了。爸爸一直在你身边呢，不用害怕的，是不是没吃饱吗？我要喂他一点。你喂他一点吧。小美现在在疯狂追奶当中，还不顾他喝，每天还要插点奶粉一起喝。爸爸要睡觉喽，马上就闭上眼睛了。爸爸要睡觉了，我们明天见。慢点喝啊。那个招财猫这个手没停过的。我的宝宝起床了，起床了，在跟妈妈晒太阳是吧？岁月静好呀。他静静的看着我，我静静的看着他。多好的年代呀。饿了就吃，困了就睡，不舒服了就哭。你想不想回去？回不去了，生命这一段路程只能往前进，不能往后退的。你已经过了三分之一了。也许是五分之一呢。生命是一段不可逆的过程，所以要珍惜每一个阶段，珍惜自己每一个想法，对不对？嗯，就是不管是好的时候不好的时候，顺利的时候还是坎坷的时候，都是生命当中不可缺少的一段路程，去体验它，去珍惜它，不要去抱怨。小老大又讲大道理了。我是看着他，我觉得他这一个阶段慢慢的看着他从刚出生还不认识我们，到现在开始认识我们了，到一步步的变化长大，这一段路程一起见证。其实吧，我觉得你压力也不要太大，开心一点就好。我们以后其实也可以开个小餐馆，你当厨师，我帮你打杂，带带娃，也挺好的，是不是？开家老少私人菜馆，对吧？你做菜，你的厨艺还是很好的，得到了很多人的认可。那不登大雅之堂的，那个自己吃吃还行，等真有那一天的时候，那可能就是我已经无欲无求了，就觉得生活安定一点就行了。确实也可以啊，这个还需要努力啊。你睡了吗？是。嗯，他在你怀里才是最安定的，才是最舒服的状态。